感谢感谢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支持哈！大礼拜的暗时八点来收看咱台视《我要当歌手》哈。那今天呢，同样要复习一下我们的卫冕者，其中第一位是上个礼拜才打上来的婷竹，恭喜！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鼻屎歌后，对不对？哈啊，同时也会弹古筝，以古怡今的。第二位呢，是我们最优秀的这个贸易界的歌后，来欢迎我们非常优秀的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啊，一如。欢迎一如，哎，你穿安尼袂寒哦？你怎样？今嘛秋天呢？就寒。寒吼，我们摄影棚冷气特别冷，不过不要怕，小燕姐都穿透明的，你看看对不对？哦，这个做电视有时候不分季节的，为了时尚哈。接下来我左手边这位非常优秀的，有一个烟嗓的健庭，大家好。还有我们东海大学管官，以及我们美发天王俊杰。好，请牢记他们的样子，待会儿他们都要面临挑战者的威胁。不过当然最后的关键还是决胜在五位评审的判断，我们交给评审长小燕姐。好，大家还说我穿衣服奇怪，我今天是为他穿的。哎呦，怎么说这个？因为我们是录影了，所以今天是金钟奖，那我希望他得奖。哎呀，谢谢小燕姐金口广播金钟奖啊，这是录影的，这个是月龙门，月龙门，月龙门不是药，是不是？对，不是月月。我刚一直讲错，对，月龙门，对对，有点好笑哈。来，好，突然冷掉，是怎么回事？好，其实从上礼拜大家就知道，我们评审分两种心，一种叫做佛心来着，一种叫做狠心来着。大家应该都记得佛心来的林隆成老师。其实小胖老师私下真的还蛮佛心的，他其实是是，但是呢，一坐上评审的位置，他就特别的严厉。但是其实也是为了歌手好，这是真的，这是真的，狠心小胖老师，佛心来的郭恒奇老师。其实说陈建林老师是狠心还是佛心呢？其实很难，我是平常心。哎呀，不用、哦！哎呦，真好，就是平常不平常，是是，不是，他是平常不平常心的。陈建林老师，其实每一次当中，我们有300位观众，其实非常重要，关键性。前面也是他们评，最后也是他们评。那就在另外一个摄影棚跟黄子佼在一起，黄子佼。谢谢评审团，欢迎我们300位观众评审，谢谢。哇，今天有很多姐姐哈、哦。那当然，我们歌手的最佳拍档就是阿毛老师领军的 Super Man。为什么要站起来弹耍帅哈、哦？好，接下来介绍我们的歌手回娘家 K 歌合作赛，欢迎郑红、雅茹。好，今天要跟你们合作的这位歌手，我相信你们自己去 KTV 都曾经点过他的歌，对不对？雅茹，你怎么形容这位歌王的歌声呢？情歌实力派王子。情歌实力派王子郑红，你怎么形容这位即将登场的巨星呢？声线非常的特殊，而且非常有魅力。没错，声线比发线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各位，他到底是谁呢？我们来看看他的简介 VCR， 来，请。K 歌之王歌手合作赛，两位毕业生将个别与发片歌手合作飙歌进行对抗。本周要与毕业生合作的歌手是情歌王子李圣杰。2002年发行《痴心绝对》专辑。朗朗上口的旋律加上深入人心的歌词，引发广大听众共鸣，从此成为全民 K 歌。12年来不计其数的经典情歌，多次攻占 K 歌排行榜冠军，奠定他在华语乐坛情歌王子的地位。今天两位毕业生即将与李圣杰合唱两首 K 歌神曲，战火激烈，究竟谁能胜出？哇，有赞哈！听来唱歌是享受，对不对？来，麻烦小燕姐帮我们请出4年才发片的李圣杰，有请。哇，李圣杰，我觉得现场李圣杰一来就厉害啦，李圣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燕姐，大家好啊。哎，好久没有
出片的这一次他自己去做了这一张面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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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face， 帅。其实我们听到的就是祝你幸福这首歌，对对，这是我的第一主打。那现在我的做音乐的方式，我把它叫做微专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一般人听歌的时间呢，我想不可能从第一首听到第十首，大概在20分钟要听到所有的概念，所以我设计它叫做微专辑，4首歌4个 MV， 然后每个故事都相关的。哇，哎呦，像一个小小的连续剧，连续剧，对，厉害了，赞赞。好，今天的圣杰来，其实我觉得大家现在赶快把耳朵打开，这个待会儿就是有好好歌来，对，圣杰来帮他们过关。哎，雅茹、郑红，请到台上来。那郑红，请等一下啊，雅茹，今天要跟圣杰唱什么歌呢？远走高飞。圣杰跟雅茹的《远走高飞》。为什么会受到这么多惩罚？他们说的话像针往心里扎。我心中的怕，不知该怎么做才可以放下。只不过想好好的爱此爱，但我远走高飞，不去理会这一个飞到流程的世界布满虚伪。是你让我神色沉醉，繁星守候越不能睡，是因为爱上了夜的黑。我远走高飞，一起去追，有一个叫做幸福的世界，没有泪水。我已经感觉到疲累，只想在你怀抱入睡，不在乎别人眼中是非。带我远走高飞，不去理会这一个飞的流程的世界布满虚伪。是你让我选择沉醉，繁星守候越不能睡，只因为爱上了夜的黑。带我远走高飞，一起去追，有一个叫做幸福的世界，没有泪水。到疲累，只想在你怀抱入睡，不在乎别人眼中是非。好像瘦一点哈，而且有小杨姐好，哇，我瘦了10公斤，看不出来，有了，因为我的上半身还是有在培养那个肌肉这样子。好，你们两个唱什么歌？好，今天要带来圣杰老师的《擦肩而过》，来，加油。是谁爱到我有点醉，告诉我你是谁，能够把我让我变不对。你不会累，但我却爱你爱到好累，从没有为了谁不顾安危付出一切。
现在这平衡点我还是觉得有点危险，或许是看不见，只能够靠感觉。他不会是个好男人，也不会是个好情人。你对我说，我们只是擦肩而过。好多男人有那么多，少了他的日子也难过。我不会再让你寂寞，也不会让你更难过。你对我说，要好好学着去生活，就算未来有多少错，至少还有我的问候，我的温柔陪你度过。他不会是个好男人，也不会是个好情人。你对我说，我们只是擦肩而过。好的男人有那么多，少了他的日子也难过。我不会再让你寂寞，也不会让你更难过。你对我说，要好好学着去生活，就算未来有多少错，至少还有我的问候，我的温柔陪你度过。就算未来有多少错，至少还有我的问候，我的温柔陪你。好，这一项有三百位观众来评分，来黄子佼。好，谢谢三位歌手精彩的表现，谢谢我们圣杰哥啊，来这个跟我们的卫冕者哈，我们的这个毕业生来合唱，相信这是很棒的回忆。但是我们只能选一个给一万了哈，同学你好。五六七八，哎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裕达高职观光事业科，来科务预备五六七八，裕达观光梦想发光，时尚玩家展翅飞翔，嗨翻宇宙无人能挡，团结火力我超阳光，呜呜耶！你们不只是裕达最佳的观光科同学，也是两个恐怖版的哆啦 A 梦啦，完全破坏了哆啦 A 梦的形象，很恐怖。好，那同学你喜欢谁？雅茹还是郑红？跟我们圣杰的表演。我喜欢雅茹的《远走高飞》。为什么？因为男的高，女的矮，然后就好像你不会说男的高，女的美吗？要衬托出那个高度，你知道吗？ Okay, 然后就好像小鸟依人，然后男的好像真的要把女生带走一样。然后以前也有过这种经验之类的。什么经验？你跟谁远走高飞，还是你把人家带去远走高飞呢？就只是因为还是人家要离开你，所以他远走高飞，好像都有。那么年轻的生活这么丰富啊？还好还好，不年轻了不年轻了。你几岁？十九。那你要郭子老师怎么办呢？对不对？他都是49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够本了，够本了。什么够本了？我没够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换这位哆啦 A 梦。那你喜欢雅茹还是郑红？我喜欢王郑红的《远走高飞》。擦肩而过啦！擦肩而过，搞错了，不好意思。请告诉我们理由。因为擦肩那个，原本我喜欢听那个他的，我原本就喜欢李圣杰。但更喜欢他的擦肩而过，嗯，这个理由很简单，但是也没有什么出错啊，对不对？喜欢就喜欢嘛，没错。所以是你是第一次听到他现在唱现场吗？没有，哦，之前就有参加过他的歌友会，没有。好，正所谓话不投机半句多，马上我们来准备投票了，各位，红牌代表的是圣杰哥跟雅茹的。远走高飞，白牌代表的是圣杰哥跟我们郑红的非常精彩的擦肩而过，你选哪一首呢？三二一，请选择。
先我们要谢谢李圣杰啊，来帮这个郑红跟雅茹，不知道是谁可以得到奖金10000元。来，我们来看分数是。